客户收到的法兰是这个样子的，我们需要拆开，把螺丝拧下来就散开了。把炉子打开，管子往外拉一点，方便安装。然后把法兰配件一个个装到炉管上，太靠边的话不行，多往里面推一点。然后这样把2个密封圈套进去，用工具把里面的胶圈压平整，然后把这部分调整一下位置，调整到边缘刚好和炉管齐平，然后把这部分拧上。先把4个螺丝都拧上去，最后再逐个拧紧。一个需要注意的点就是，装完之后，这个管子和法兰之间要有距离，不然管子容易坏。这个距离5毫米左右就可以了。这个状态就可以放物料了。放完物料，把这个侧开门的部分也拧紧，另一侧的法兰同样的手法安装。螺丝都拧上之后，把管子推回去就好了。接下来装真空泵的波纹管，波纹管的安装非常简单，扣上去拧紧就可以了。